小雪，你看这老狼家的人现在可都到齐了。可惜爸爸不在。爸呢？哎，小雪啊，赶紧把你准备的礼物给小姑送去。小姑，生日快乐，早点回家。谢谢小小，你亲小姑一下。OK。爷爷！哎，小小，来，快，要把蛋糕给姑姑拿过去啊！慢点，慢点。小雪，爸爸晚来了一步啊！爸，你去哪儿了？好几天都没看见你了。爸爸回了趟农场。啊！一回去就碰见那些老朋友、老战友，非要挨个的请我吃饭，请我喝酒，就不让我回来了。这耽误一个多礼拜，我跟他们说，我说我闺女过生日，我必须走，这才放我走的。你别骗我了，我就是希望你别太累了，不要为了我去求别人。没有，真没有。爸，我叫郎春雪，是你郎德贵的女儿。我这辈子最幸福的，就是有你这样的父亲。我只要每天都能看见你，我就很高兴了。爸爸知道，知道。来吧，过生日了，来，咱们切蛋糕吧。都把蛋糕打开吧。啊，来，坐下，坐下，过生日了。给小雪过生日。哎，给小雪过生日。哎，小小，你给小姑唱个生日歌。祝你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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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祝你生日快乐。你来干嘛？我想看看小雪。过来，说句话。你还有脸回来？我们家的人不想见到你，哥。别叫我哥，受不起，滚蛋，滚，滚，哥，哥。我就想看看小雪。你听着，小雪好不容易才缓过来，她不想见你，你走不走？你不走，我打死你！我今天一定要见到小雪。志强。爸，这小子还有脸回来，他想见小雪。叔，你来了。我回来了。叔，我要见小雪，我求求您了，您就让我见她吧，我想她。真不走了？真不走了。我想明白了，我妈也想明白了，我们全家都对不起小雪，更对不起你。别这么说，我理解，都有难处啊。
月芝，你来。这咋的了？咱俩回家吧，让人俩孩子自己待会儿。对不起，我求你原谅我，是我太自私了。这段时间我真的忍不下去了，我受不了没有你的日子。回来就是为了陪着你，不管你的病能不能好，我会一直在你身边陪着你。所有的困难我们一起面对，这都是我的真心话。小雪，原谅我行吗？我恨你，你怎么舍得丢下我？不会了，我再也不会丢下你。爷。姐，姐，你不认识我了？我是杨天宇啊，咱小时候见过。天宇啊？啊。孩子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王伯伯，我来看看我姐，还给我姐带了些东西。姐，这是我给你买的发卡。这个是阿胶，山东产的，听说补血特别好。孩子，这些东西都是你爸爸让你带来的？是我自个儿勤工俭学攒下来的钱买的。吃饭了吗，孩子？哦，刚在火车上吃过了。姐，我买的发卡好看吗？好看。阅兵，爸，你们说好看吗？好看，当然好看了。这是天宇弟弟的一片心意，啊。郎伯伯，你让医院他们抽我的骨髓吧，我是小雪姐姐的弟弟，一定能成的。你爸你妈同意吗？郎伯伯，你放心。喂。喂，郎排长吗？我是杨建功啊，哎，请问一下，我儿子是不是到你们那儿了？对对，天宇是在姐姐这儿，你们放心吧，啊，孩子很懂事儿。啊，那就好。啊，是这样的，我现在在高速公路上，哎，我跟天宇他妈妈正在往你们那儿赶。哎，老排长，晚上能不能约个地方，咱俩人好好谈一谈？可以啊。行，晚上见。哎，好，好，好，地方你定，啊，到了以后通知我。那到了我给你电话。哎，谢谢啊。没事，走吧。你知道吗？我看完天宇给我们留的信，我太惭愧了。
我觉得这辈子好像白活了，这些年我一直都不敢面对自己的过去。有时候想着想着，做梦都能给惊醒了。这个包袱背得我一天比一天沉。有时候在人群当中，我觉得自己就像个小丑。 要再这么活下去，还有什么意思？要我说你活该，自作自受。你说我说你啥好？嗯？你良心呢？哪儿去了？我想好了，我要给小雪捐献骨髓，这是我跟田雨妈共同的决定。 也是我必须承担的责任。我跑到省城，一次一次的找你聊，我等的就是这句话。现在就希望老天爷保佑吧。但愿我和他的骨髓能配对成功，一定让小雪好好的活下去。老排长。 明天带我去医院吧。好。杨天宇的骨髓不匹配，杨建功呢？匹配上了。 骨髓配型成功了。我不需要。你说啥？我不需要他捐赠。你说你这个孩子，你咋能这么说呢？我是你郎德贵的女儿，我只有一个爸爸。小雪，我知道我对不住你。 我更加对不起你的母亲。可这20多年了，我这心里难受。我觉着我每天都在欺骗自己，欺骗我的亲人。你说的没错，我不配做你的爸。郎德贵。 他才是你真正的爸爸，雪儿。听爸爸说啊，不管咋说，你的生命是你的亲爸给你的。没有他，你不会来到这个世界上，你也就不会遇到我，不会遇到你的月之妈妈，不会遇到你的哥哥姐姐。 听懂了吗？答应爸爸。
根本就不行。慢点啊，小小。慢点，你们。尽量慢点啊。好，来，你跑丢了。好不容易大家伙聚在一块儿，来吧，把饮料给大家倒上。来，大家伙都来吧，快来！来来来，走。干一个，干一个，干一个。来，都倒上了吗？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我说两句啊，当年我们在这北大荒，就是这些五谷杂粮养育了我们。养育了我们的孩子，如今我们都老了，孩子们都长大了。去年的今天，小雪成功的接受了骨髓移植，现在是完全的康复了。我感谢这片黑土地，感谢大家伙儿，咱们是因为爱和宽容才走到一起的。我提议啊，以后每年的今天，咱们都聚到一块儿。我希望咱们一年比一年好，年轻人的事业蒸蒸日上，日子越过越红火，好不好？啊！给大家拍张合影吧，咱们一块儿留个纪念，好不好？好啊！好啊！来一张！来来来！志强、志刚，你们站前面啊！大家凑得近一点。